男人说了一句：“强制恶魔想要你的心脏。”就拿出手枪开始射杀他们。电视显示被一枪爆头，早川和基野相继被打中。帕瓦眼疾手快，一拳打飞男人。早川立刻召唤狐狸恶魔吃掉男人。没等早川缓过神来，狐狸恶魔就说早川让他吞下了既非人类又非恶魔的东西。狐狸恶魔的眼睛突然被砍出血，武士道人正式登场。早川让帕瓦帮基野止血，拿出后面的钉子准备迎战。早川躲过武士道的攻击，一声打让恶魔推动钉子插中武士刀，武士刀连续几刀都被早川躲过。早川再次钉中武士刀的身体，拔出钉子站稳后又立刻再来一钉，武士刀一脚踢走早川。早川立刻让诅咒恶魔杀死敌人，武士刀被死死抓住动弹不得，接着就被诅咒恶魔杀死了。早川立刻询问基野的伤势，帕瓦说要尽快带他去看医生。早川看着地上的手枪不敢相信，因为除了警方和恶魔猎人，根本不可能拿到枪。